好，那另外就是黃仁勳的這個把華爾街拉進來。剛剛講的，有人擔心說，你是錢不夠了，所以你必須要做這樣的一個融資擔保。但一個說法是說，它其實是一個非常聰明的策略，等於說，如果華爾街願意來做這個擔保，他願意加入這個5000億基金的這個所謂的這個框架裡面，代表華爾街也認同哦。那代表說，未來其實 AI 的錢，它的資金其實比你想象的更充裕哦。其實就是因為上次的這金融海嘯，所以大家都會發現，就是我們需要一些指標來看有沒有泡沫啊。會像這次 CDS 啊，這個就是很核心的關鍵。上一次房地美到它倒閉的時候，它的債性評等都是 AAA 哦。那大家就想說，哇，那我要怎麼去看呢？對啊，就是這個債權我要拿去再保險，就比如像說我借錢給那個甲骨文。我本來借錢就借錢嘛，反正你就還我嘛，我就給你收利息。但是後來都有人很害怕說，他萬一賠我，那我把這筆債權我再去保險，那這就叫 CDS， 就是保險金。那因為大家都害怕，大家都去保險，我們都知道嘛，這個商業市場是供需決定。當很多人有這個保險需求，保險金是不是会上升？对，好，那這個 CDS 就是這個保險金，所以大家現在很緊張 AI， 就是發現哇，這個 CDS 一直往上跳升啊，當然沒有想到，對，沒有想到一件事 ，CDS 往上升不代表會倒閉，同時這麼 significant 的上升，只是代表大家會心裡會害怕。好，心裡害怕的時候，我每個人都把債權都要拿出去再擔保。對，好，但是呢，你實際上呢，這些公司倒閉的機會，就像 NVIDIA 倒閉機會有多少？很低呀。好，所以你回過頭來，如果呢，我建立一個直接金融的管道，你借我錢，然後呢，我就不是用債券的方式，或者是一個聯合擔保的方法去做金融，很多人願意，有錢人願意借他。比方說你借這個 NVIDIA， 如果你一年有7%的利息，你也絕對不會倒，我幹嘛不借你呢？我們台灣的保險機構1.4%、2.5%，他都很願意的。對，所以為什麼他連 SpaceX 他都願意申購？所以這個東西回過頭來就是只是一個價值的過去是說明明已經風險非常高了，我看不到預警。現在是呢，風險沒那麼高，但因為大家害怕的要死，所以把保險金撐得很高，所以這是2個極端。那我剛剛看你到現在當然還非常看好這個 AI 未來的這個部分嘛，但是有一個關鍵是說，你也講過 AI 當然不變。但是 AI 的組成成分是一直在改变。你現在開始我一開始當然講到台積電這些最主要的啦，做晶片的啦，後來發現做晶片之後呢，發現記憶體缺就買記憶體。記憶體說散熱在這個熱散不掉，我就弄搞散熱。好，對，先進封裝很重要，我就搞先進封裝。它其實一直在流動的。那如果到了現在，我如果做一個投資人，在這麼大的一個關卡裡面，我要注意什麼？我這個 AI 裡面的這個內容本質，我要怎麼去看待？AI 其實回過頭來，如果以投資上面呢，我們就講投資還是2個主軸，一個是關鍵的技術門檻啊，第二個就是量產以後最缺的資源，這2個啊。那當然大家一開始都講嘛，就是先進製程，就是晶片。那大家現在發現呢，就是像台積啊，或者是剛剛寶傑講的，就是大家發現先進封裝也是很重要的哦。那核心的關鍵還有一個，就是以前先進製程不一定要先進封裝。這個大家其實沒有概念，就是以前的，比方最先進的製程，就是之前最先進封裝可能3奈米、5奈米，在那個時候其實只有20% 是先進封裝，因為先進封裝是把它的 performance 在 upgrade，可能解決它的漏電啊，提高它的頻率啊，然後讓晶片的效能跟表現得更好所以都是 optional 的嘛，就像沒有我們買車有陽春款嘛，那也有很多性能版，它是屬於性能版的，所以那過往呢，其實大概只有20% 到30%用 CoWoS， 就是以前都是最主要 CoWoS， 現在還有 EMIB 嘛这些，那到了現在呢不一樣了，現在的先進製程幾乎已經快要準備綁定先進封裝了，就在這1-2年時間，新的2奈米甚至16、14。它出來的80%、70% 是要先進封裝，為什麼？因為呢，我晶片已經精細到一個很明顯的程度了，我的 performance 已經好到一個程度了。我如果不用先進封裝，它根本表現不出來。我這個法拉利的引擎，你給我搭一個馬自達的
對吧？馬自達不是不好，對，就表現不出來的嘛。我這個一定要搭配嘛。那先進封裝你要想哦，這1-2年呢，它是除了跟隨着原來的量增加，它的滲透率是原來20%到80%，4倍。所以這個為什麼 EMIB 會出來？因為太缺了。如果假如說我沒有這麼缺的時候，我就是等着台積電、等着日月光去擴 CoWoS 就好了嘛。這是最好、最 advanced、最像法拉利的選擇。每個人如果假如說同樣價格都開法拉利就好了。但是因為呢有各种，比方我晶片有比較大的散熱的問題啊，我有各種各樣的需求，然后再加上量整個的不夠，所以說導致像 Intel 的 solution 也浮上台面。好，所以你會發現就是比方說，連台積電都後悔他當初沒有把 license EMIB 不是 Intel 獨佔。當初他這技術出來的時候，他也有問台積你要不要開發，你只要 license 不用太多錢，可能幾千萬美金，你就可以 license， 你也可以開發你自己的 EMIB 他當初他選擇不要，因為他有 CoWoS 嘛，但因為這個需求實在不夠，他其實呢應該也要多一個產品線讓客戶去導。所以為什麼你看台積現在宣布他有類 EMIB， 其實他就是在亡羊補牢，他就是也把產品線完整。那 EMIB 現在會威脅到它的這個所謂的先進封裝這一塊嗎？簡單講就是台積忽略了這個需求有這麼大，但你不能要求客人永遠在那邊等啊，而且永遠等了有一個缺點呢，你会導致你的晶片賣不出去，因為我就像我講了，未來如果都要7-8成都要先進封裝，我先進封裝不夠，我乾脆就不買晶片了嘛，不然的話表現不出晶片的好嘛，所以導致到最後你看他以前呢也不外包給日月光他現在是1500億美金的訂單就 license 都轉給日月光去做，那你趕快擴啊，不然的話我的晶片賣不出去啊。對，那 EMIB 其實像 Intel 啊，或像他自己開發，其實就他的想法是這樣，我要把整個餅快速的放大，因為他的bottleneck其實是很明顯。這回過頭來我們一開始講的，為什麼魏哲家會覺得說啊，我們這個比記憶體還缺啊？他們自己評估他們的缺貨這個供需缺口是30%。記憶體可能7%你想說記憶體不是缺天缺地，怎麼7%？這個7%跟30%是客戶已經埋了錢在等那當然有很多人就是拿不到他就不排隊嘛，就像我們吃不到金豬食堂，我們就不會一直排在那裡嘛，我就換一家。對，但是如果他一有，我馬上就回來吃嘛。但我像記憶體的7%意思是這樣，有人我就是要等。就算我可能今天吃不到，我要等這7%，這已經很多了。其實以往你只要有1%、2%的人在那邊等，就已經誇張了，就代表說你哪怕吃不到，我都要等。台積是30%，這先進製程是30%，有大筆的錢我就丟在那邊說好了，你隨時有我就要了，對，就排隊。對，那台積說我這麼多的缺口，我還不漲爆你，對不对？所以他會覺得很委屈。回過頭來看，這就是告訴你說，先進封裝在未來這個 AI 的角度上是有多 significant 的。那可是問題是，它會漲價嗎？它為什麼不漲價？它如果漲價的話，對台積電股價不是又會一個大的推升嗎？台積其實它是非常的 organized， 這個東西就涉及於它的 politics。它其實每一次跟客戶negotiate的時候，它都是有凭有據的漲價，而且它的漲價幾乎不是 Apple to Apple， 就是我不會把去年同樣的東西漲價，除非我成本變高，比方它 wafer 漲價，它馬上就漲給你。他假如說他的那些耗材什麼漲價，他馬上漲給你。但是我說的是，他不會說我同樣一個晶片我就暴漲你30%、4%，他都是我下一代晶片我的 performance 多幾%，我的電晶體多5成，我就漲5成，甚至我給你漲5成，電晶體漲5成了，我還給你多 performance， 讓你覺得好像賺到。對，好，那它這個延續是從10幾年來一直都是這樣，但也導致了就是其實它已經實質壟斷了。它先進製程根本99.9%，但你也看到在這種反托拉斯啊或者什麼很少動到它没有動到它，因為它是反托拉斯的核心根本說你不能因為缺我就暴漲嘛。好，這個就是關鍵，就是它一直有謹守這個氛圍。好，那未來呢，它其實呢會有一個很重大的這個東西，也因為這樣，所以對他來說是一個很重要的利多，就是 chiplet。在 chiplet 的時候，HBM 是把DRAM stack 堆起來3個，
那 Chiplet 是把 SoC 就是晶片堆起來2個或3個，那堆起來3個的時候，你的電晶體密度就3倍哦。對，那如果假如它不是一個議價能力很強的，它就算我提供你3倍的電晶，我不一定能收3倍的錢啊，對，但它絕對可以，因為它現在只是我自己抑制我自己不要漲啊，對，等到它3倍，它馬上就跟你說，我給你3倍的電晶體，你要3倍的錢。那我如果聽你這樣講的話，那等於台積電未來有2條線，一條線就是剛剛講，以前我們都覺得台積電最厲害是我做晶圓製造，我越做越小，我越做效能越高，然後呢，我的散熱、我的良率都維持到一個非常極端好的一個標準。但是他前一段時間他的這個所謂的技術論壇裡面，他的這個何君，他的這個副總也講，現在的先進封裝已經跟過去的先進封裝完全不一樣了。先進封裝我是幫全世界來做配對，等於說我可以針對你找出你最好的晶片、你的數量、你的這個所謂的怎麼的配比，等於說我今天在晶圓設計上我有 Chiplet， 我在先進封裝上面這2個都會變成一個非常大的引擎。對，而且變成是互相需求。而且完全缺一不可，对，所以現在我們看到，先進封裝可能7-8成，未來是100%，尤其在 Chiplet 的時候，為什麼呢？因為現在 Chiplet 我們剛剛講嘛，電晶體密度2倍、3倍，對，就疊起來，這會有一個最大的問題，就是我的傳輸速度會變bottleneck。我之前最常舉例就是內湖很塞車了。你如果突然讓它短時間內車變3倍，會發生什麼事？全部不用走了，上下班直接封掉。所以你如果真的發生這件事，你一定要什麼？你可能要建飛天車啊，建高鐵啊，建磁浮啊，你去解決它。其實問題就在這樣。所以說，為什麼你看到台積它會說，我這個CUDA就是這個 CPU 對他來說至關重要。甚至他們自己說，這個如果開發不出來，台積電會陷到一個停滯期，因為我的交通樞紐會完全打結，我的傳輸會太慢。我們最期待的這個 Chiplet 把它做成2倍、3倍，我終於可以跟客戶大展身手，賣他高的錢，然後賣不出去，因為我的資訊，我的這個訊號根本傳不出去。所以這個傳不出去的核心關鍵就跟封裝有關，就跟光的 CPU 有關。所以你看，為什麼光學大漲？本來一開始光通訊大漲，現在連什麼大立光啊、玉晶光啊都漲，因為他們已經被拉進來，就做下一代。我傳輸的時候，我不能再用銅線、銅製程去做，我就是要用光去把我這麼多的車輛把它傳輸出去。好，這是我們回過來，我們剛剛提到了，其實看起來都是片段啊，就比方說先進封裝啊，是不是關鍵啊什麼？然後呢，這些光通訊的崛起啊，光學的崛起啊，到最後發現，全部兜起來。對，在2028、2029的時候，台積電的重要的 jump 就是要在先進封裝跟光通訊。可是我听到你们，我也有一個感覺到不安的地方，在於說，那如果這樣，它中間只要有一個技術門檻過不了，我就整個都掛掉了。你說我雖然我的 Chiplet 做得很好，我的先進封裝做得很好，但是我的 CPU 只要有一點閃失，我在 CPU 沒有辦法達到我要的標準，不就全部掛掉了嗎？所以難道這中間存在一個很大的風險，還是這個風險已經被 cover 了？其實我們在看這個時間流程啊，其他公司拉的都很緊，比方 NVIDIA 就是 Rubin 都要出來了，它的散熱可能還沒有完全解決。好。他們的伺服器跟伺服器中間的光通訊，這個光插拔都已經要上了，它還沒解決。HVDC 它就是有點趕鴨子上架，邊做邊趕，它已經算很厲害了。台積電不是，台積電你看它的 Chiplet 真正大量產可能在2028，它遠在前年它就開始做。所以你在前年就已經有聽到很多什麼台積電那個在做 CPU 啊，有很多台灣的公司啊，突然從50塊漲到500塊啊、1000塊，這為什麼？就是因為台積電它其實站在一個制高點，所以它很早就發現就是未來這個會卡住我的瓶頸，所以它花了很長的時間去做。那以我們的角度跟他們其實就是要避免掉。他沒有辦法說，可沒辦法說到了時間我再來解決。對，好，所以看起來現在很吃緊，很如火如荼，但他們還有1年多。所以以目前來看到已經完成到很後面了。他這些最一開始設計，比方說這些光斗啊，就是收集光啊，光學的折射啊，光學的測試啊，都已經開始擴廠了。擴廠代表什麼意思？他們已經募資哦，要擴廠代表已經進入量產。所以現在你可能很多人都想說，這些公司根本就
你也看不到他出去哪裡啊。但其實他都已經開始大募資擴廠在做了。這就是台積電它前瞻遠組去做的這個布局。那因為另外我要特別問你，就是何君講那一塊，我覺得我非常好奇。他說，他是台積電的副總，他就要負責先進封裝。可是他說，我每天最忙的是，我去下一把全世界最大的交易網站，我要去不斷幫人家這個媒合，幫人家這樣撮合。我心裡想說，奇怪了，你明明做先進封裝跟媒合跟這個交易網站有什麼關係？搞了半天是。每一個先進封裝裡面，我越做越大，現在是5倍的光罩，未來要做14倍的光罩。然後這個光罩裡面，我裡面的晶片，我裡面的 HBM 的數量，我的這個排比，甚至我裝到裡面的東西，每一家都不一樣嗎？那如果未來只有台積電有，為什麼台積電可以這樣做？是因為它的供應商是全力配合的，我的 PCB 載板，我的所有的這個排線，我的散熱跟我是全力配合的。未來真的。那個是一個什麼樣的東西？那未來做到這樣的東西之後，全世界只有台積電可以做到嗎？那真的未來那是台積電最可怕的護城河嗎？這個回過頭來就是可以去聽這黃仁勳講。黃仁勳被美國的主流媒體訪問，他說台積電的護城河是什麼？他說你們都誤會了，你們都以為台積電護城河是技術。他說。技術當然重要，最重要的是它是無與倫比的這個幫客戶做 allocation priority 的能力。他舉個例，你一聽就跟剛剛您講的一樣，這麼多的客戶，這麼多的技術，這麼多的這個 wafer 的量啊，有的少量，有的多量，他要怎麼樣去 prioritize？去每一屆去，他說每一天有多少 wafer in wafer out， 什麼量，每天動態調整，他怎麼去權衡應對這件事情？不要說台積電，我覺得全世界沒有任何一家公司做得到。好，你這麼多的客戶，你要知道，以我們的了解，比如像 Intel 以前自己做自己的 CPU， 他做一個 CPU 要開7個光罩。為什麼要開7個光罩是一樣的？因為我為了要讓它做得好，我開7個光罩，我選裡面好的。啊，台積電不是啊，客戶最多開2個光罩。因為開光罩成本很高啊，那2個光罩裡面你就要幫客戶做到量產，對，然後呢，中間的交期還要比人家都短，這個就是台積電最強大的一個能力。所以您剛剛提到這個東西，其實不是台積電到現在才具備，其實從很早以前，甚至我20年在那邊工作的時候，他就具備一個能力，就是這麼多的客戶，這麼多不一樣的產品線，這麼多的技術不斷的迭代，他有辦法讓客戶第一個 on time，然後呢，我還把你的資源都規劃好，而且呢出包可能會出包，但是出包在很快時間 damage control year recovery。所以這是它其實最難的一個東西。那現在的難度又比以前高非常的多啊，就像這個何君講，他現在的以前是我只要把晶片做得好就很難了，現在我晶片做完，我還要讓先進封裝搭配起來。對，而且你要想個事情的，我們現在以我在以前在那邊工作的角度，我都想不出來，晶片做出來良率我已經測完了，好，這個 good die 好的，我封裝完壞掉了怎麼辦？我那個裝到板子上壞掉怎麼辦？但現在一個晶片是100多萬的，以前一個晶片才幾千塊。那這個東西怎麼克服？我們已經無法理解。但是其實台積電已經跟他客戶一起把它克服。哦，對，所以這個台積電等於幫處理部分。那另外最後就是我們知道這個 AI 是一路一路往前走嘛。好，那主要這邊你剛才講的未來 AI agent 也開始要出來了，它的應用也要出來了。我如果要作為投資，因為前一段時間比如說哦。我要投資被動元件哦，我這段時間就是散熱非常重要，因為散熱變成瓶頸，我要去投資散熱。然後呢，記憶體是瓶頸，我要去投資記憶體。未來什麼是瓶頸？什麼東西是未來？我如果今天要投資 AI 這個產業的話，有哪些指標是我要注意的？我覺得3個啊，第一個就是技術的瓶頸，還是一樣是關鍵，不管是CPU 啊。好，或者散熱啊，或者是這些核心關鍵還是一樣，只是呢，你要細去抓什麼東西是真正的瓶頸，這有點難度，這個也是法人或專業機構比較做的。第二個就是產能的瓶頸，HBM 看起來還是很缺嘛，所有人都講，或者是未來被動元件會不會缺啊，ABF 會不會缺啊，CCL 會不會缺啊？這個就是要看各大廠商的這個供需的競合，這個也是法人會比較着手。那其實從今年下半年到之後呢，有一個新的東西出來了，我覺得散戶啊或者是一般投資人可以注意，就是 AI 的應用。好，第一個跑出來的很明確跑出來就是工業電腦。好，工業電腦本身呢，它並沒有
自主開發 AI 的能力，我們的研華或者是他不會自己去開發一個 Anthropic 啊，對，但是他完全是從天掉餡餅受惠，因為呢有 Anthropic 有 OpenAI 這麼聰明的腦，這些所有應用場景，不管工廠或者是醫院，我發現可以用我可以自動化，我可以自動化投藥，自動化這個 nursing。或者是我照來的這個 X 光，我可以讓 AI 先判斷大概的，讓這個醫生可以快速的去做那個，然後比方晚上在急診室，我可以快速通知誰需要來，甚至什麼狀況可以先投藥，或者是在工廠上面，我遇到生產線的什麼問題，我可以評估完以後，我可以去 call 誰 on time 的誰來處理，什麼東西要先停下來。這些所有都是因為 AI 夠聰明，那 AI 夠聰明到它可以擺在醫院用，擺在工廠用，需要誰來把它 implement 到設備上？就供應鏈了。那他買的可不是我們一般的這個 PC notebook 啊，或者是手機啊，它不是插個手機啊，它就是要有一台，就像我们的点菜機，或者是這個在工厂上面有一台那個 workstation， 這個東西就是供應電腦幫他做。那供應電腦是做什麼？就是它其實你去code它，就是它有點像軟體公司。客戶跟他說：“我需要一個東西幫我 monitor 這些，然後呢，他去研究說現在的 AI 可以做到什麼程度。”什麼程度會有風險？什麼程度是已經很穩的？然後去跟客戶溝通完了以後，他去買這些關鍵零組件，然後鬥成一個東西，然後 guarantee 他說這個3年之內不會壞，然後你裝上去可以用。這些公司就從天掉餡餅。所以這個東西也就是所謂我們說的 AI 應用的受惠者。還有誰嘞？像美國的公司，像禮來，他做藥，他同時他就用 AI，他去加速他的這個過程研發的，對，很多。那這種東西其實開始層出不窮。好，那未來還有什麼進一步？其實我們在研究已經很多，像未來可能 IP。像迪士尼啊，像這個寶可夢啊，為什麼你知道嗎？等到機器人出來的時候，一開始機器人只要可能長得 OK 就好了，功能嘛，但是會有 enhance 的需求啊。等到機器人都 OK 了，你會不會有可能想要買一個皮卡丘在家裡？你可能買個哆啦 A 夢，或者是你就不用買洋娃娃，不是買對，不是只有一個嘛？那等到你 OK 的時候，未來可能就我們常講，你看一個大陸的電視劇《竹語》。就哇，我好喜歡那個張凌赫，對吧？未來搞不好直接你下面就有一個連結，訂一個張凌赫回家，半個月以後他就寄到家裡，跟他長得惟妙惟肖，而且他擁有劇裡面男主角的所有記憶。你跟他聊天的時候，他都可以用他的 personality 回答你。聽起來很荒謬，對吧？但是現在的科技其實已經接近可以完成。因為你上次跟我講，我也覺得很荒謬，就是說你說現在已經很大量製造 AI 的影片，那 AI 的影片已經可以獲利，我當時還沒有那麼感覺。我現在超誇張，到處都是這種 AI 的影片，然後到處都有很大的獲利，這已經變成非常普遍的事情了。所以，寶傑，你想一件事哦，未來真正股票市場爆炸的，可能已經不是為了我們過去剛提到了什麼。做 server 啦，做那個，搞不好之後應用一爆發，這些原來這些公司它大爆發。其實我們舉個例最清楚，好了，像 Netflix 它是不是把以前拍的影音，它最後因為這個網絡媒介擺到上面，讓大家改變。以前大家都去 Blockbuster 租這個 VHS 啊、DVD 啊，現在全部大家都這個導致它市值大暴增。未來可能這些全部有一些傳統的，比方 IP 啊，或者是做機器人啊，或者什麼，它可能因為這 AI 科技的研發，它也大暴增，它的需求大暴增。那這個很多東西都會發生在明年或後年。真的嗎？明年後年我有這麼大？因為呢，其實當他這些技術 ready 的時候，這些廠商才不會等你嘞。而且他們沒有這個 burden 啊，他可不需要借錢，他本來他就對我東西做出來我就賺錢，我就一直 rolling 的，他現金流就進來了。那回過頭來，當這些發生的時候，你會不會再回去擔心 AI 泡沫？又不會了。所以它這個永動機就完整的完成了啊。但是因為現在還沒有終端。當這些全部都發生的時候，你就不會再擔心上面了。這個可能發生在明後年。那另外就是很多人就記憶體有一個很大的討論，就記憶體一直都說它是循環股，然後呢它會暴漲暴跌。那現在有很多人講說，現在已經沒有循環股了，因為 HBM 的關係。特別像看韓國講說 AI 就是記憶體，只要 AI 存在，記憶體就永遠不滅亡。那現在很多人都有記憶體嘛，很多人都是股票嘛。那我現在最後我怎麼來看待記憶體呢？AI 就是記憶體，我覺得是完全認同的。然後，但是
但是還有一個東西大家完全忽略，就是應用也是記憶體。好，你會發現我們剛剛提到3個最重要的，其實呢，第一項是跟應用沒有關係的。應用多出來，你會導致 server 越多，這是間接式的。所以你技術往上提升的時候，它是要完全靠 server 的。但是應用出來的時候，會吃到什麼？它可不會吃到那個 power supply 哦，它不會吃到 server， 它吃到的就是記憶體，就吃到像台積電兩邊都說，因為台積電會做很小的 chip， 也會造很大的 chip， 所以當應用出來的時候，就是我們剛剛提到像。應用的間接受惠，或者像記憶體，因為你所有的車子或者是機器人，你都需要記憶體。那這一塊呢，是完全沒有 pricing。我們現在看到所有記憶體缺的，全部都還是被 server 吃掉。好，我們的手機已經快要都不能用了，全部被它吃掉。你要想啊，等到未來還有這個新的像機器人啊、自駕車出來搶。我跟你講，到時候手機更不用。是，好，我很喜歡找萬鈞來跟我們聊聊，因為我覺得你去投資 AI 也好，或者你去了解 AI 也好，其實你要對未來 AI 有一個 picture， 我要知道AI 是什麼，為了 AI 走去哪裡，它到底是怎麼樣一個想象。那跟萬鈞聊天的過程裡面，這個圖像在我腦袋就會慢慢浮現出來。非常謝謝萬鈞，謝謝各位寶傑朋友圈的朋友，大家好。您對我們的支持，還有您對我們的指教，其實我們都會認真的閱讀，因為您的每字每句都是我們自己反省，我們要自我檢討，甚至我們未來怎麼去調整方向的一個關鍵的因素。所以，我們就剛剛講到的，就是你現在的這些留言有什麼留言？那我們可以怎麼樣子來的跟觀眾來進行回答？淑君說：“支持寶傑及團隊，你們是最優秀的。”非常謝謝您的肯定。當時講說，我們的節目其實還有很多改進的地方。那這種改進也是我們每天都在做的工作。聽後X5R他說，政府部門主管機關應該管理一下，堅決不讓中共產品進來台灣。我覺得應該這樣講，就是現在大家覺得很難思考，是說我們知道現在有很多的網購，現在很多的網購居然是有很多的中國的网购是這樣直接進來。那你如果说沒有任何的管制，現在很多國家都有管制，我也不理解說為什麼我们台灣在這方面沒有管制。你沒有管制，第一個你的品質，第二個你是對台灣的商業、對台灣的產業會不會有傷害，這都是政府應該面對的問題。Rookwood 0222他說，天佑台灣，感謝寶傑，一起保護台灣，台灣人加油。當我們希望說在台灣這塊土地裡面，我們真的好好的守護，好好的來保護這個國家。Karen 說，感謝寶傑哥製作這麼好的節目。其實能夠做這樣的節目，其實是我覺得那是一種福分，那是一種福報，我們會非常珍惜。喂，20110他說他看了正習會那一集，他說只有我覺得鄭麗文尖嘴猴腮，面露凶相嗎？對於鄭麗文是不是尖嘴猴腮，我們不予置評。立刻他看了川普無視習近平警告的那一集，他說中國與和平水火不容，要改成這樣子比較通順。也就是說，中國跟和平水火不容。其實今天要追求和平的其實是台灣，我們從來沒有挑釁過對方。好，我剛剛講到的，我們非常認真的在做我們的一個工作。其實我們剛剛講到，我從以前我其實沒有任何政黨，那我也不去標榜這個東西，我只告訴你說，我們現在在這塊土地裡面，我在民進黨跑那麼久的時候，我學會一句話：相信台灣，相信人民，相信台灣，相信人民，這是我做這個節目裡面最中心的思想。